紐西蘭政府對紐西蘭華人正式道歉。2002年2月12日，總理凱倫克拉克於國會舉行的中國新年慶祝活動，就19世紀與20世紀初期紐西蘭向華人移民徵收人頭稅一事，向華人後代做正式道歉。以下道歉聲明：今日我特此宣布，政府已經做出決定，向那些因法律強制繳納人頭稅並曾受其他國族歧視的華人及其他後代作出正式道歉。我們承認實施人頭稅對華人移民所造成的困難處境，金錢上的花費以及其他歧視性移民措施不良的影響，導致華人移民被迫與家人分離的情況。今日我們亦對於這些曾經受到適當的措施表達我們的難過和遺憾。雖然當時政府通過這些法例是合法的，但今日在我們的眼中，他們的行為已經是不可接受。我們相信有必要採取這個和解的行為，以確保我們國家有這一段的歷史能夠徹底的結束。政府今日的道歉是一個和解進程的正式開始。民族事務部長和我已經授權與早期移民家庭的代表一起尋求一種適合並且對華人社區有益處的和解正式。為此，我們希望和華人後裔的主要代表會面和商討這個和諧進程的下一步。紐西蘭華聯總會New Zealand Chinese Association 代表許多繳納人頭稅的華人後代，提議政府不妨以提供經費與資源的形式來恢復和維護因不公平的人頭稅和其他歧視性的政策而受到嚴重損害的中華人傳統文化和語言。政府期望和紐西蘭華聯會總會及其他華人後裔代表進一步接觸，以討論這個建議。作為紐西蘭藝術和文化部長，我今年都會同中學生組織一次以紐西蘭某段歷史為主題的作文比賽。今年為了提升政府就過去招徵對華人的立法歧視作為提出正式道歉的舉動，我們以紐西蘭華人歷史作為一段文作文比賽的主題。比賽獲獎者會受邀請與總理和華人社區代表會面和接待，並會贈送 James Heng 所著的精美好書 Windows on Chinese Past。 透過作文比賽活動，我們希望代表人對這段鮮為人知的紐西蘭歷史有更多的理解。今日的紐西蘭政府認可並珍惜紐西蘭華人社群的重要性，華人社群對我們國家做出的重大的經濟社會的貢獻，很多新的華人移民也都帶來新的理念、敬業的工作態度和原籍國的珍貴聯繫。現如今紐西蘭是一個以語言文化的立國之本，但許多不同的種族
安身立命的国家，我们珍惜从事并尊重我们所有的社群，并视我们的多元化为一种强大的优势，这一点是很重要的。因此我非常高兴在国会主持今年的农历新年庆祝活动，并祝华人社群新年快乐，恭喜发财。 Thank you.